大家好，我是李轩逸律师。这个哦，这个参与的公民数越来越多哈。上一次来的时候，场子没有那么大哈。要跟大家报告一件事情，就是今天早上的事情哈。就今天早上，苗栗地方法院做了一个宣判哦。他什么事情的宣判呢？就是说，我们都知道去年公民活动一个很重要的集结的原因，就是说苗栗的大埔珍州事件哦。那因为苗栗的大埔珍州事件哦，就衍生了很多集会游行抗议哦。那这样的集会游行抗议，事实上当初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希望张耀房他们家可以留起来，因为他们家已经被拆了好多次了，大家就是想尽办法想要把那个房子留起来哦。那当时很多学生就是陪着这个彭秀春大姐还有张耀房张生文先生守着他们的房子，那没有想到在我们学生去台北去陈情抗议的时候，我们苗栗县的刘仲宏县长哦，就用了天赐良机这个机会哦，去把张家给拆掉了。那去年这样的一个画面，事实上是导致很多学生，还有很多学校的同学，还有很多律师界的朋友哦，就我所知哦，加入这样子公民活动哦。那事实上我会从官场工人或红案移转很多的力量到苗栗的集会游行的案件上面去哦，也是因为我看到这样子的事情，大家很不舍。核心的事情是，当这个我们都知道这个房子保不住之后，这个没想到这个张大哥就这样往生了、哦。那个晚上，事实上，这个刘春红先生哦，他并没有跟家属联络、哦。那媒体记者也都知道说，有转告刘春红先生说，家属是不欢迎他到这个张家去上香的、哦。可是是刘春红县长，他明明知道这样的事情，他还是带了他所有的一级部会首长，他手下的所有的首长哦，还有他的随员，还有在地的警察、哦，浩浩荡荡20-30个人哦。就直接驱车到张家去哦，那个时候张家已经有灵堂了。当他到现场的时候，当然大家是群情激愤呐、啊，因为所有的人都是认为说，会让张大哥去寻死，会让张大哥死掉。就我们的一般人的社会观念就是你啊，就是你刘县长让张大哥死掉的、啊，那你都没有跟这个家属探听一下，没有跟家属挨杀一下。没有跟家属询问一下，你就要浩浩荡荡的那么多人来，是什么意思？当下这个秀春姐他们就是大家就跟他讲说，这不欢迎你来了。他还是没有听劝哦，他还用现场的优势警力哦，把挡在这个张家门口的这个亲朋好友们哦，那时候亲朋好友是手拉着手哦，是不希望这个县府人员可以进去张家哦。而且甚至是张家的铁门就是这样放下来了。我们如果回去看这个录影带，张家铁门是在放下来的当中哦。刘仲宏没有管这些，他想上香他就想上香，他想去量兵他就想去量兵，他就利用警察把所有的在前面的在保卫张家不希望县长的官员进去张家的这些亲朋好友们把他推开。陈威廷就是在那个当下被人家妨害自由的当下，他的鞋子才会掉。他掉的时候他很气愤啊，他很气愤，他为什么你是一个杀人，对我们来讲，对学生来讲，对家人来讲，你根本就是让张生文先生离开这个世上的杀人凶手，我们不欢迎你进来，为什么你可以利用国家的力量把我们搬开，把我们推开，把我们扯开，然后强制要进入彭秀春大姐他所布置的，帮张先生布置这个灵堂，这个对张家是一个很大的侮辱，所有的人都非常气愤。出于这样的气愤，出于这样的义愤，陈威廷丢出了那个鞋子，希望这些警方的人员，希望这些国家的公权力，他要克制自己，不是他想干嘛就干嘛。这个是我可以感受到陈威廷当下的那一个激愤，那个痛苦。所以我们幻化成法律上的语言是什么？幻化成法律上的语言的意思就是，刘春红
他非法的使用国家的公权力做了几件事情。第一个，他妨碍人家的人身自由。我们很清楚的告诉大家，这是我们家的前面，我们不希望你进来家里。他把站在张家前面的那些群众同学，妨碍他们的人身自由，把他们推开。这个是刑法304条的现行犯。再来，张家，这是我们家，我没有欢迎你来啊，你为什么想要到我家来？你为什么想要用公权力冲到我家来？你有法院的命令吗？没有。这是306条侵入住居罪。还没有完，有这种做的事情，还有一个，有一个比较冷门的法条，叫做妨害祭祀礼拜，246条第二项。就是我们很尊重，我们很尊重每一个人他的宗教信仰，尤其是当你们家有婚丧喜庆的这样集会的时候，我们不希望你的人生的大事被其他人破坏掉。如果人家故意来捣乱，国家的立法者说这个就是犯罪。今天这个案子就是这个样子，今天这个案子就是张生文大哥他已经过世了，我们已经把灵堂建立起来了，有很多亲朋好友来两平方来跟他致意了。这就是一个祭祀礼拜的进行。我们不欢迎刘最宏县长来，刘最宏县长还竟然滥用国家公权力，想要强闯民宅、强闯灵堂。今天我们之所以丢鞋子，并不是说我们想要攻击政府人员，想要牺牲国家公权力的形象，而是这是一个犯罪行为啊！国家正在用滥用自己的公权力，在侵害人民的权益，正在为犯罪行为。而这样子的一个抗辩，我们总和的来讲，就叫做正当防卫。我们主张陈伟霆，他是陈伟霆同学，他在替彭秀春大姐，彭秀春大姐实行正当防卫，让刘正宏不要侵入住居，让刘正宏不要妨碍他人的祭祀礼拜。而对于他自己，他的人身自由当下就被警察所限制的，这也是在他为他自己的人身自由在做正当防卫。这样的论述显然苗栗地方法院没有听进去，所以今天早上我们才会得到就丢鞋子这个部分才会得到一个有罪的判决。其他部分事实上是有进步的，但这个部分为什么他没有办法接受我们的论述？这个是在我们在未来在高等法院一定要上诉，一定希望高等法院的法官必须要理解，要重新审视的地方。这个是我们早上失望的部分，可这个早上并不是很失望的早上，因为还有其他6个被告，比如说林非凡同学，他们还有很多罪被苗栗的地方法院的法官认为是无罪的。这代表什么事情呢？事实上检察官起诉，检察官不是那种没有念书的人啊，检察官也是很会念书的人，他不是说他不懂法律他乱起诉，事实上他是根据过去的实务经验，他觉得这样告这些同学是有可能会判决有罪的。比如说啦，陈伟霆他带了一群这个同学去苗栗这个县政府前面，然后他说因为刘正宏他做了很多错事，我们希望他出来面对，所以那天的集会游行的主题叫做传唤刘正宏到案，你要来跟我们解释为什么你可以这样违法的征收大埔农地，滥拆人家的房子。就那一次的集会游行，警察举牌命令同学解散，他事实上这个叫做行政处分，他事实上他所做的行政处分是不适法的。在过往很多法院会认为说啊，警察就做了处分，他做了3次的解散命令的处分，那我就照单全收。这一次不一样，这一次苗栗地方法院虽然是相对比较保守的法院，可是他是仔细的去审查警察做下令解散的这个处分合法不合法。法院说这一次的下令处分不合法，为什么？第一个，陈伟霆同学那一次所号召的群众，他到现场去，他事实上只是表达自己的意见而已，是比较大声，他贴的东西看起来是比较混乱，可事实上那都是可以忍受的，而他所要宣扬的那个要克制国家公权力这个利益是比较大的，因此法院认为说行政机关应该要可以忍受，因为要忍受，所以警察机关他不应该去下命解散。人民有什么？人民没有武力，人民要监督政府可以用的就是一个麦克风跟他的声音啊，跟他的嗓门啊，还有宣传单啊，这个东西是国家应该要忍受的啊。为什么我到你的大门口去跟你大声说你做错了，发宣传单给你跟你说你做错了，这些事情国家本来就应该忍受，
你国家凭什么叫我解散？你应该要好好听我讲话。苗栗地方法院的法官看到这一点，所以他说，事实上你这个下命解散这个处分是不适当的。好，他就退万步言了，他讲完了还没有完，就算他说，就算你警察觉得下命解散适当，你也要让人家有解散的时间，人这么多，你讲一下解散。他这段的论述就好玩了，他说陈伟霆虽然他到场参与，可事实上他，比如说我现在叫你们解散，那事实上我叫你们解散，你们就马上会散吗？事实上是有困难的。好，那就算你们也想要配合我，可能你们散场也要二三十分钟。法院就说，哎，陈伟霆当场也说，那我讲完就回家，我讲完就走了。警察不理他，警察在三四分钟之内就连续举牌两次，也就是说后面那个举牌是不合法的啦。你前面叫人家解散，人家就算想配合你，他也需要十分钟、二十分钟的这个解散时间啊。所以警察他没有管那么多，他就是照他以往的习惯，他就不断的举牌，不断的举牌。苗栗地方法院的法官，他其实很认真的去审视了集会游行、警察解散这个命令合法不合法。这是什么？这是一个大进步，一个比较相对保守的法院做了这样子的仔细的审查。去限缩，去谨慎的使用国家的刑法权，也就是谨慎的使用国家的暴力啊！我把你关起来是国家暴力啊，我把你抓起来是国家暴力啊！他知道他在过国家刑法权，他谨慎了。为什么他谨慎了？因为公民发声了，公民发声了。他开了庭，有很多律师进去要监督他，你的论述仔细不仔细，合理不合理？庭下有很多公民在看他说，啊，你审判过程到底有没有好好的给我审判？社会在瞩目，为什么？因为公民在参与，因为公民在参与，所以法院的论述更仔细了，法院的判决更稳当了。今天早上虽然陈伟霆同学被判决有罪，可是其他的部分有好的地方，我们看到了法院的进步。这个进步事实上跟三一八学院跟之前的公民参与有很仔细的关系。一言以蔽之，一句话讲，因为公民有参与，所以法院判决更完美。这告诉我们什么？过去的公民参与是有明确的重大的成果的，至少我在苗栗地方法院这个判决里面看到这样子的进步。因此我希望我能够鼓励大家，就是说过去的公民参与它有实际的效果，这样的实际效果在今天早上在林非凡、陈伟霆这些同学身上已经看到了。我们希望大家能够集合更多的参与，你有关心的我感谢你，我希望你回去的时候可以把你本来不关心的那个亲朋好友、你的爸爸妈妈、你的儿子女儿，你也拉他来，让他来关心一下。如果这样的关心的力道可以持续下去，不只是法院的判决，行政机关各种机关都会谨慎他的权力行为，他会对我们更好，他会尊重我们，他真正的尊重我们，也就是代表着我们的生活可能有机会可以转变。所以我恳求大家，我是一个律师，我在最保守的机关里面服务，就是司法系统里面，而我发现公民参与已经有重大的影响对于司法系统，因此这是一个举重以明轻的一个道理。如果大家更加关注那个比较开放、比较常常跟民众互动那个行政系统、那个立法系统，它更可能可以进步。所以我希望大家知道公民参与已经有成果了，而这个成果必须不能停下来，必须加强，必须勇往直前。谢谢大家。